选战在即，首都之战成了番薯之争。自从连胜文因为一颗地瓜被无辜抹黑之后，现在地瓜成为最夯的选战食物。对手柯文哲到民进党主席蔡英文，连柯妈妈呢小市场都忍不住买了好几条带回家。而十一月下旬，现在正式进入台农57号产地，但是烤地瓜价格却是不减反升。有摊商又坦言，的确最近的生意真的比较好，尤其是周末选举订单暴增，地瓜意外成了北市长选战的必吃美食。现在是红地瓜很好吃的甜，对，是辛苦了，谢谢谢谢。因为一颗地瓜，连胜文遭到抹黑，北市之战成了番薯之争。我们买好吧，我们回去买了，哦，买了，对，谢谢，好，应该买的，来，谢谢，吃一口，哦，好。首都大战最夯美食肯定是地瓜。自从连胜文无辜被抹黑后，连柯到哪只要有卖地瓜，好像都要来一口。选情加温，也炒热地瓜梗。妈，有点敏感。太晚了。好棒，好棒。渐渐进入冬天的地瓜也已经进入产季，加上选举带来的热潮，地瓜可是这阵子最夯的食物。其实大家流行吃地瓜是地瓜风潮。那个连胜文上礼拜有跟我们，就是我们刚好有一个活动送永康街那边，他有吃，对。最近生意有比较好？有，应该是有带动起来。地瓜会红其实不是没原因，十月下旬民众最爱的台农57号进入产季，地瓜也从十月一袋50公斤1300元降为一袋900元，但烤地瓜价格却不减反升，从一台斤75到90元不等，悄悄调涨5到10元。现在真正的反应都还不错了。地瓜最好吃的时候是现在刚刚要开始。热腾腾的地瓜能填饱肚子，号称又能排毒，意外成了北市长选战的必吃美食。输人不输阵，连柯一口接一口。记者陈志宇采访，台北采访报道。